那接下来要为大家来展示才艺的，对，太期待接下来这个画面了哈！我们要欢迎徐凯，欢迎徐凯。他不是变魔术，所以呢我就不用躲起来了。来，李小姐。 但是一定要给徐凯一支话筒，因为这个话筒对于他接下来的表演特别重要。不好意思，我本来是想给大家唱一下我们里面插曲童话的一段，但是我发烧喉咙发炎了，那我就让导演大家跟我一起唱，好不好？好，好吧。哎呀，好吧，我粉丝也跟我一起唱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来，上来，来，导演来，我来。哎，王导，有请王导。焦瑞。 一起上来，来，大家都一起，我们一起，焦瑞一起，因为我真的太难受了啊！没关系了，难得聚在一起，来吧。Keeper 老师准备好调，直接从哪开始？可以直接从副歌开始。我愿变成好。从我愿变成开始啊！好，来，谁起个头？我愿变成。 童话里你爱的那个天使，张开双手，变成翅膀守护你。你要相信我们会像童话故事里。那不是，那是另一首串错。这两首歌串一起了，这个。 哎，真的串了哎，童话里串得很和谐。你爱的那个天使，张开双手，变成翅膀守护你。你要相信我们会像童话故事里一起写我们的结局。 是不是？我有没有唱错？是。谢谢，不好意思，谢谢。哇，太好听了！我觉得那些粉丝朋友们，你们唱了吗？我觉得你们好像都特别投入的在那个拍照和摄像。唱了吗？都唱了。哇，好温暖啊！就好像还没有听够似的。对。哎。 你们会说话有点尬，再来一遍啊！大家说很想再唱一遍。什么？再什么？对，我觉得浪漫的时刻应该再多一遍，对吧？对。我们就无限循环，我愿变，一直唱到唱不上去了，我这个。唱我唱一半就行。对，刚刚徐凯跟我讲，他是刚生病刚好，所以过来的。要不然以我这么不要面子的，我肯定给你们唱到底，再难听都好。是麦霸那种的哈，对，没关系。我刚才看到大家都拿那个手机把这个拍摄下来了，一会儿大家可以反复的看，回家好好的重温一下。好的，哎，特别重要的一个时刻哈，隆重的时刻。对，我们要请出我们的主创团队一起来为我们正式的启动《蓝色生死恋》了。对，对，请一下我们那个几个你们小时候的你们，有请我们的，还有妈妈是吧？这都是未来璀璨的巨星，还有杨欣，对，还有我们的几个小演员哈，对，你是不是应该跟你自己在一起啊？对，所以现在我们就是要有请徐凯、赵露思、焦瑞、杨欣、林晨涵、苗雅宁和赵韵卓，还有导演王才涛，同时也要有请出品方代表大圣国际传媒总裁安晓芬。安总呢？对，安总在哪里？安总，欢迎安总。让我们来有请安总。安总人呢？安总。好，有请各位一起来为我们插上这个大麦，就会象征着我们电影的正式启动，也祝福电影票房大卖哈。好，我们现在都可以，每个人都手里拿着这个大麦了吗？好。好，那我们就请各位亲手为我们插上大麦，我们也象征着电影的正式启动。来，有请。预祝我们的《蓝色生死恋》2月14号情人档电影大卖，预祝票房大卖。来，我们请各位
大麦的映衬下，我们这个是不是要，这个放在这里可以吗？对。那或者把这个放到旁边呢，往旁边一点，就是能够带上它一点就可以。对，好。好，我们请各位一起看前方，我们来合影留念。预祝电影《蓝色生死恋》票房大卖，红红火火。2月14号，大家可以到电影院当中选择我们的《蓝色生死恋》，一起带着你的情侣去体验一个爱情之旅。那么，让我们来共同祝贺我们的《蓝色生死恋》票房大卖。是的，那我们的预售通道呢，现在已经开启，请大家在各大售票平台抢先购买。请大家在2月14号情人节，就是大年初10的时候，带着心爱的他一起来重温经典，重温浪漫。再次感谢大家，感谢我们的各位主创，感谢徐凯，感谢孟美岐，感谢我们的露丝，感谢我们各位主唱，感谢我们的导演王才道导演，感谢焦瑞，谢谢大家，谢谢杨欣，谢谢大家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。这样吧，王导啊，我们给大家拜个年吧，因为这个我们刚刚过完初五，大家还沉浸在年味当中，我们都是因为这个发布会而赶回北京的，所以呢，我觉得大家我们一起1、2、3，好不好？我们祝我们蓝色生死恋的观众们新春快乐！王导，这样每人说一个祝福词给我们的粉丝，好吧？来，由我们这边的小美女。大吉大利，好好好，恭喜发财，身体健康，猪年大吉，诸事顺利，早生贵子。谢谢各位，谢谢大家，新春快乐，谢谢。好的，有请我们的各位主演呢和我们的导演呢，可以到我们的专访专区当中稍作休息，谢谢大家。有请各位。